春节期间走亲访友，瓜子花生是招待客人必备的小食，炒货也是过年必备的气氛。如果您经常燥咳痰黏，经常肠燥便秘，不妨备一些炒瓜蒌子作为年货。瓜蒌子是一味清热化痰的药材，既可以作为炒货食用，也可以入药。今天来讲讲瓜蒌子的作用与注意事项。瓜蒌最早记载于《神农本草经》，是葫芦科植物瓜蒌或商边瓜蒌。从古至今，瓜蒌具有很高的药用价值，其果实、果皮、种子、根茎都可以入药。李时珍在《本草纲目》中记载，其实圆长，青实如瓜，黄实如熟柿，三家小而易失之，略有扁子，大如丝瓜子，壳色褐，仁色绿，多紫，着清气。瓜蒌子是瓜蒌成熟的种子，将其洗净晒干后便可入药，也可以用文火炒制微鼓起，取出放凉，就是炮制好的炒瓜蒌子。瓜蒌子气微味淡，炒瓜蒌子略带焦香，两者性味都甘寒，归肺胃大肠经，具有润肺化痰、滑肠通便的作用。一是可以用于燥咳痰黏，例如在焙抹瓜蒌散中与陈皮、杏仁、枳实等配伍，用于热痰咳嗽；二是可以用于肠燥便秘。瓜蒌子中含有一定的不饱和脂肪酸和少量的蛋白质，以及多种微量元素。瓜蒌子入药一般用量在9至15克为宜，但是要注意的，本品不宜与川乌、草乌、附子等同用。此外，因本品甘寒泻下，过量食用容易导致胃肠不适，脾胃虚弱者应慎用。中医诊断需辨证，用药请在医师指导下进行。如有身体不适，请及时前往正规院就医。弘扬祖国文化，振兴中医事业，我是潘华，关注我，学习更多国医小知识。